咱们看看猴子去呗。哦，看猴子。我喜欢那猴子。这是王伟民的作品，在这儿写的。他主要那个灵魂的部分描绘的比较好。嗯。蛮伤感的一个。对。啊，蛮淡定，蛮伤感。I know you told your friend you're not okay. And tell me what's wrong and why you never said you felt that way. Cause you're trying to stay strong and fake a smile until I look away. But I've known you too long, it hurts to watch your blue eyes fade to gray. As you fade away, as you fade away. Yeah, I'm about to fade away. Cause every time I wake up I feel like it's Monday. Something's going wrong with all the chemicals up in my brain. All of a sudden I don't look at anything the same way. Gotta build up of my thoughts sitting in an ashtray. I'm sorry that I'm so inconvenient, okay. Just let me be me and I'll stay out of your way. I can see the way you look at me, I'm such a disgrace. I never really asked to be brought into this place. You wanna love me? Well then baby I have a taste. All the highs and the lows, no, you'll never be the same. I don't really wanna hurt you, but I can't control the pain. If you're sticking by my side, maybe we could be okay. Okay, okay. 我觉得大家可能都在寻找这个变化之后的状态吧。从我个人的浅薄的理解，我觉得都是在期待着生产力的再进一步。等生产力如果没跨出那一步，很可能你这个思想的领域是很难同步跟上的。因为我觉得人类在它的这个发展过程中，实际上是你看它的几次文化的艺术的高峰，差不多都出现在它生产力转型和升级迭代的这个过程中，也不完全是吧？就因为很多技术革命，它是建立在思想革命之后的。比方说呢，牛顿被砸，他们那没有什么生产力革命啊。他是人的认知发生了变化，思想建立在物质这个变革之上。我觉得这套逻辑，他对人的主体意识的独立性、自足性忽略了，不具有问题的，不至少是不全面的。我同意你这个观点，因为如果从微观的角度来说，科学家与艺术家非常相近啊，他们是一类人。其实科学家实际上是靠想象力解决问题。当然，科学和艺术是人类的两个角，从两个维度上去探索这个世界哈。但是你如果放在一个社会学结构上来看，人类又很可怜的地方，它老有一种叫做眼见为实的实证论。说如果它没有一个特别的那种能够说服他眼睛看到的那个部分，它形成不了一种社会层面的共识。如果没有实证的可行性，在艺术领域它是不会得到接纳。因为艺术必须有最后一个环节是艺术交流，艺术交流最后被接纳的那个环节，实际上是要在整个社会的那种思想当中要具备一定的潜意识的那种社会潜意识的那种。但我觉得作为一个艺术家，他也不应该同步，他们是一种直觉感受力帮我们去理解一个我们没有意识到的东西啊。为什么莫奈他怎么这么观察这个世界呢？他不怎么是红的呢？我的理解是这样的，我的理解叫时其时行其运啊，知其命守其位，就是天时是什么和那个大时代是什么。是这我当然同意了。就像因为我十年前总是关注荒诞性，对，觉得这个世界有很多荒诞的东西，所以我就想拍很多荒诞的东西。但是现在荒诞还是不是最紧迫的？我个人其实是比较怀疑了，就是说那荒诞还是不是唯一真的最有价值的能够切住世界这个命脉的这个部分哈，我就觉得不一定。你觉得荒诞更深层的意义到底是什么呢？荒诞本身我觉得它就是解构主义嘛。说它的方式是不信任任何一方。所以它跳出来，它从旁边去说真的是这样的吗？它从旁边去观察的时候，它更偏向于就是质疑现代性，所以它一定是在某个层面消解、瓦解人的意义。但是，今天我们这个社会越来越不统一的声音啊，越来越有各方的意见呀。是。
对吧？其实这个问题是摆在整个人类面前的。那因为这个新的状况，一定要做出新的，肯定是新的调整和新的方式。拆解的它并不是一个积极的一个方式啊，可能某些建构的部分其实就越来越紧迫和越来越有必要了。那这种建构，就你找到一种最适合你的方式吗？我觉得可能是在我个人看，我当然我觉得两种东西有价值。一种是说你特别本体和个体的一个东西，就是说你为自己做的这个事情，还有一种就是说你能够找到某些群体共识的东西。但这两点都有一个目标，就是切真。嗯，对，你达到了真相的这个部分的时候，你就最开心，观众看着也最开心，而在那一刻实际上是观众与作者之间达到了一个沟通。嗯，我经常仔细研究观众的那个会心一笑的部分，那个会心一笑往往其实那件事不可笑，可是观众往往觉得生活就是这样。嗯，这个人到这儿的这个反应是真的。嗯，其实是切中了某种真实，因为他有同感，他就是我也会那样，对吧？当时的那个说包世宏最后把他的那个真的一块石头当奖，拿假的送给他媳妇儿。嗯，就是你得到那个奖励完全也并不在一个真正的你所认为的奖励的意义之内，你或知或不知。嗯，因为生活的真实其实永远是每个人都很怀疑自己的收获真正是不是收获，它就是很难对位，那就是一种真实。嗯，对吧？所以其实就是你能切中到那个部分的时候，观众就会有一种共鸣感啊，那它是真的，这个世界是真的。在这个基础上，如果能够持续的切真，那么这个就是有价值，那是非常了不得的事情了。对对，持续切真，那是一个多么高级的事情。或者你自己就会永远会乐此不疲。是啊，是啊。好，然后就是说，搞艺术的原因是什么？我觉得今天这个时代，人与人的那个个体之间的界限很难打破啊，大家都很孤独。你只不过在那一瞬间建立了某种那个点上说，哎，他跟我的想法是一样的，这时候我们产生了某种共振，那大家就会觉得没有那么孤独。我觉得这是艺术品的功能吧。嗯，就是大家都去看电影啊，就是咱们俩老面对面聊天，时间长了是压力非常大的事儿。咱们一起去转过来看看那儿啊，完了出来骂这个导演，这时候我们俩就产生了共鸣，共同体，这共鸣，对，我们有共同的敌人，我们两个在这一瞬间产生了不孤独的共鸣，就大家一起笑的时候是个多么动人的瞬间，是吧？对对对，其实是感受到了并不孤独，那个生物之间的那个磁场的共振。你看你现在说话多切真的，你一说那些大词儿时候我就晕了，我就哦，是吗？对，我就陷入了呆滞。那很大词儿，很大词，什么生产力、生产关系，我就疯掉了。就所有的噩梦就出现了，中学是吧？对，噩梦，半明白、半不明白的词汇都是。对。我现在想，其实说的是对的，有一些说的是对的。那你怎么，就是你怎么保持自己这种切真感？因为这东西其实是要不断的训练的，因为随时可能会陷入迟钝或者说错位，要保持这种感受。我觉得首先保持怀疑是还挺重要的一个品质。就像我会经常那时候我看到那个我去旅游啊，我看海南岛那边上盖了好多那种欧式的大别墅，你乍一看你也觉得没啥问题啊，你说这个好像挺对的，你仔细想想你也觉得为什么呢？就是欧洲那种阴冷潮湿的环境啊，它盖那种窗户小小的，墙壁很厚，你这个地方阳光灿烂啊，然后那个天又暖和，你何必非得闷成那样呢？又不节能啊。其实好像我们经历了一个很长时间的不去思考这个问题的啊，然后长期的不合理啊，就是它会就导致合理化，就所以也就你就习惯了。那你的状态是什么呢？你要不断的跳出来看这件事情。就是你没有办法特别的相信某一个东西。嗯，就是任何事情保持怀疑，就是这个怀疑就是你对你的处境的怀疑，你对于所有这个环境的怀疑。怎么说呢？我似乎觉得好像
人生和世界走入一个假象当中是一个特别容易的事儿，或者说是一个必然。嗯，就像你做一件事情遇到困难，这简直是一个再正常不过的，这就是常态。你要去爬山，你必然很累，这就是常态。所以你遇到假象也是一常态，就是你掉进套路里也是一常态。所以你就要随时的就怀疑那个部分，这才具备了你找到本真的前提。那你对你现在的处境最重要的怀疑是什么？对，还是不是要拍电影啊？这么大一怀疑吧？对啊，你这个电影这个事情，就是我就是说，比方说怀疑你现在这事儿做的对不对？你这个状态是不是正确的？啊，就这样吗？对吧？现在电影还是电影吗？它还是你想做的那件事儿吗？我会经常问这个问题。它如果不是了，你怎么办？我记得是我在刚到北京的时候，我妈妈借给我一本书哈，那本书是一个特别当时很流行的那个书，叫卡耐基。哦，当时特别流行，我们都看《卡耐基人生自传》。对对对，他那里头有一个最难最难的部分，就是说你是不是能够面对你自己的弱点？你在纸上开始写你自己的弱点了，你在写的时候才发现太难了。你总是愿意啊，就是人写自己的优点的时候，好像都挺容易写下来的啊。哪个毛病是你最讨厌的毛病？你觉得？我觉得我怯懦。嗯，有一些部分是我是怯懦的，没有那么勇敢。你比方说梵高吧，他的那个绘画里头，就是他哪个流派都跟不上嘛，所以他就干脆就我怎么想就怎么画吧，对吧？但是他最后拿他的行为把他的那画说清楚了。嗯。就不跟你们玩了，就对，我按我自己这路子啊，我不活了行吗？那人怎么建立自己的，反正有更大力量的存在，你对自己的控制也很弱，很小，就支撑我们的你做的一切事情的意义是什么呢？活着。嗯，其实存在本身是所有事物的唯一意义。就是你的这个存在，你为了让你存在的不那么无聊，你又找出了很多精神意义。但其实本质上来说，所有的事物，不光是人类，所有的生物、非生物，哪怕一块石头，它的唯一价值就是存在在这儿。求存是一切事物的本质。就我以前老跟他们说，我说我小时候就看那个，他说你为什么拍电影？我说我就小时候老看着一猴子，我家在胜利桥东，一站地远是一个动物园，我就会老去那动物园玩。我那时候就老看着一只猴子，没事就在树上晃树枝。我一开始一直在寻找它晃树枝的目的是什么，意义是什么。最后我后来发现，就过了几个月，我发现它还在晃，好像就没有什么意义。意义是什么？意义就是它不晃树枝又做什么呢？它被关在这个笼子里头，它为自己找到了一个意义。对吧？他觉得自己晃树枝，晃得比别的猴子晃得好，他就哎，瞬间产生了一个意义。可是我们在外头看，你只不过是被关在这里的一只猴子而已。那我们就是要去找到我们人生中的各种意义，拍拍电影，晃晃树枝，对吧？每个人都要找到自己的一个虚妄的意义。所以你会经常跳出来看到自己晃树枝的样子，也觉得挺可笑的，会这种感觉。好辛苦啊。但这是不是是另一种狂妄呢？就是说其实你是有更高的意义在召唤你的，你是为这个更高的意义服务的，但是我们现在夸大了自己的，反正这一切存在只是那个树枝而让我们晃而已。我觉得这不能叫一种狂妄，这叫一个悲哀。你觉得没有什么办法，你就在这里面，那你能怎么办？当你已经明白了那样，你只能嬉皮笑脸的面对这个事情。那你怎么办？嬉皮笑脸就是，那我只能到最后选择的是一个姿势了，是一个态度，对吧？
那比如说里面有的人选择英雄主义的或者浪漫主义的姿势，嗯，嬉皮笑脸也是一种姿势，嗯，如果你看到那种选择英雄主义的或者浪漫主义的姿势，他们觉得它充满了意义，为人生奋斗的意义，嗯，而是超越自我的意义，你觉得是他们没看透吗？还是因为，嗯，那是他的权利，就是他选择什么姿势都是他的权利，他只要觉得 OK， 我觉得就 OK 了，我没有态度，嗯，我也不太评论别人的作品，也是一个道理，就是你有这个这么看待世界的权利，我也有，像我可以晃树，嗯，你可以玩石头，你玩呗，各干各的，就是这么回事，嗯。所以本质上，嗯，可能又是一种高度的自私，嗯，或者你现在，比如说你觉得你现在要认识这个时代，想更深入的理解它，你觉得你现在最重要的障碍是什么？是时间吗？你需要更长时间，更多的经验，还是什么？我觉得是需要安静，嗯。需要足够长的安静的反观。我觉得现在就是大家都好像比较难做到这个部分，这不是我无法，因为我们现在是在一个真的沸腾的生活中，但是我希望可以做到，我希望可以通过这一次的暂停，然后开启这个工作。对，我觉得其实大家都需要安静，我真的建议都逼迫自己深入，再深入的去看待我们自己哈，每一个层面，不光是文化。嗯，你会担心自己，因为不管是市场也好，还有这个系统也好，因为你变得越来越重要，你操作事情也越来越大，然后你不可避免的被驯服。或者说你变成他的一部分，或者说你也无法避免他对你的影响、诱惑、干涉，你会担心自己丧失这种因为边缘带来的自由吗？你的自由是你，就是你是不是能够自由，是你自己能力的一部分。嗯，对于你自己的很多部分的管控，才能够实现的。人们说这个自由，经常是说。嚷嚷你不为你自己的自由去努力，这事儿也是，那也是瞎扯。嗯，那在这个部分它一定是有一个区域的，你这个区域是不是能够把它给保护起来，你在你自己这个范围内不停的在做这个事情，我觉得是有可能的。因为咱们这代人好像也在慢慢进行这个轨迹的变化嘛，我对自己也会有困惑，是不是更不啊，你更被驯服了，或者更不不不，你这个，你也不是激烈对抗的人吧？不是吗？你在思考这用这两个词的时候，反抗与驯服的时候，你觉得太单调了，用这就是一个对抗型的想法。嗯嗯嗯，这个本身是有立场的两个词。是啊，对吧？我会经常用一个词，就是怀疑和独立，不是在对抗和反抗什么东西。而是我是不是能够贯穿我自己的独立观点，和我怀疑你这个主流的和我自己的行为方式的正确性，我是喜欢这么去想这个问题。比方说，当我走到心花怒放的这个阶段的时候，我知道说我现在已经是一个蛮主流的一个导演了。这个事情其实在我的出发点，它没有任何商业目的，你本身选择做这个事情就是一个特立独行的方式。只是他后来又被变成了说，哎，这个你这方式可以被复制。然后我说，那我还能做点什么不同的事情，继续去研究这件事情还有什么深入的不同的可能性。因为周星驰也是艺术家啊，嗯，我们不能说他赚钱就不是艺术家，他的独特性有多么强，那他就是艺术性嘛，嗯，对吧？就你是不是还有不同的可能性？每一步你都去深化的去想，你仍然是可以做不同。就像你现在也可以说，我是不是可以做一个这个十三幺的方式来进行一个我的沟通跟表达，这也是不同啊。我那个时候是18岁吧，19岁，然后就是。
中专毕业，分配到了台钢电视台。嗯，我就带着那个档案袋就去，我在那个电视台里头转了一圈，突然看到了一个我很熟悉的场景，有两个中年人在那个屋里头打那个克朗奇。嗯嗯，我记得，哇，我记得咱们小时候都玩嘛。对，哎呦，那个气氛让我觉得特别的恐惧，因为我从小就跟着我妈妈去厂里上班啊，就他们厂里就是百无聊赖的去那打那克朗奇。我觉得人生要是天天打克朗奇的事，我觉得我实在受不了。那是基本看到了晚年生活，你知道吗？然后我绕了一圈，我就出去了。出去我就坐在那个电视台门口，想半天，我就突然开始对那个档案好奇了，因为那个档案呢是大家从小那个老师就吓唬你，写档案里面，你犯什么坏事，我就给你写档案里，你档案里就有污点了。对。完了，我就老在那想着我的那个档案里得有多少污点啊，得多脏啊。然后我就把那档案给拆开了，拆开一看，里头什么都没写，就一张我的成绩单。嗯，我当时就觉得人生吧，就特别的被骗了。那些恐惧白恐惧了，恐惧了好多年，觉得档案里头不知道什么东西。我当时都记得那个一个瞬间，我突然觉得这个人生可以按我想的方式去走。嗯，特别主宰自己的命运的感觉。然后我就来北京，那个时候来北京也没有什么目标，就是去北京晃一晃。嗯，你站到，我记得当时我站在那个朝阳门桥上，看着底下两边的胡同啊，那个瓦房，天上飞着鸽子，我觉得就特别美啊。然后那几年什么也敢弄，什么也敢招呼。我们屋里有一个小孩是拍照片的，我就跟着他学啊，就在床底下洗照片，学七八个卷儿就出去挣钱去了，100块钱一个卷儿，特便宜，也要的便宜也行，也有人找你拍。后来就碰到像刘奕君，很兴奋吧？你见到唐朝的人，那很应该很激动啊，那种偶像。对呀、啊，绝对偶像。那个时候当时一听说那个，我一哥们儿说跟刘奕君吃饭，我都记得当时说在电影学院的斜对面，他就问我你是干嘛呢？我说我是拍照，得找个身份。聊一会儿，我就觉得这么好的机会，我得给他拍两张，我就跑到马路边上买了一个30几块钱的一次性照相机，然后我就出来，我说五哥，我能给你拍一张照片吗？他说行啊，我说不耽误你，你就在门口，我在门口噼里啪啦就死，人家也没空，挺高的，赶紧拍完，洗出来觉得，哎呦，真难看。我说这怎么弄呢？我说我回趟老家吧。回老家就找着我一哥们儿，他是当时第一代玩那个电脑 Photoshop 的啊，挑了几张照片，然后把那个照片重新画下来，换背景啊什么的就重新弄。过两天回来了，回来我就找他，我说五哥，我给你做了裱了几张框，你看一下。他一看，哟，背景全画了，他说这个还挺好看的，哈哈，你还挺有心的。我说没别的，我就是很喜欢你，我就给你好好弄几张。他就帮我介绍了几个，我就开始拍摇滚乐队照片。嗯，就那么混着，红庙西里一个村里头租了一间厨房，然后俩人睡一个厨房啊。你不会觉得那个很辛苦，你会觉得就是很有生命力哈、啊，很带劲。我觉得那时候每个人心里头都装着一种希望和可能性的感觉。我印象真挺深的，有一次我来那个胡同口吃早点的，有一大哥，光头，看着挺凶的一样，干嘛呢你们？我就挺害怕，我说我们来旅游的，去哪儿了都？我说刚到啊，住哪儿啊？有的没的在那儿聊半天天，聊完之后呢，这也走了，把他们几个账结了，这也走了。哟，你当时对那个北京的好感度激增，对，很温暖的啊，觉得太棒了哈。然后这个，而且那种城市的文化和氛围感，你觉得是这样的一个城市，不光是年轻人，其实我甚至觉得我那房东啊，什么那些大哥啊，我觉得他都觉得明天会更好，一样的，怎么着不是事儿啊，就那样的一个状态啊，挺潇洒的一个阶段。
但是我觉得现在的北京的那种文化的氛围哈、啊、就没有像当时那么热闹的感觉了哈、啊、就是现在是一种好像就像你说都规范了啊、嗯、现在是个工程，对，很多东西都、很多东西都是规范的，都生意了啊，艺术品画一个然后一个电影啊能有多少票房啊，然后能有什么功名啊，嗯，以前有特别性感啊，特别鲜艳的那个感觉，现在都特别数字，嗯这种对你个人的影响其实还是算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你比较真实的了解你自己的处境啊，这是我一直关注的。周围的东西变化了，那么你也就是真诚的说啊，它变化了。你不能说它变化了，我还闭着眼说啊，还是那套，我再玩那套。我好像也不太承认这种的创作观啊，或者是，那你就真的去关心它现在这个时代是什么。你虽然不要说成为弄潮儿啊，冲得最前头，但是你不能无感。但你就是弄潮儿啊，你弄了你自己很大的一个潮啊。我其实我不觉得我是弄潮儿，我觉得其实我是一个被怎么说呢，是可能在那个阶段选择你去做了那件事儿啊、但是没有你有别人。是一样的，他一定会出现，只不过刚好把你甩出来了啊，你做了这么一部电影，反正是这么一个，并没有，你自己千万别狂妄。为什么你对这一点这么敏感呢？我会觉得其实人就没有那么伟大，或者说这种想法是怎么形成的呢？因为有的人不同的人会对不同的事情敏感，有的人可能焦灼于自己、这方面，有的人是这方面。你想对狂妄这件事情很敏感，你就会不停地嘲讽这件事情。我会特别的尊重时间，我尊重时间和机缘。你像我是萨斯那年毕业嘛，电影学院毕业嘛，我当时很挠头，我那个毕业论文，我准备了很长时间，平面视觉与那个三维空间的关系，我在谈这个问题，但是那个。突然就说你不用搞了，你不用搞了。那我我说哦，原来那么重要的一个东西，在发生这样的一件事情之后，其实也就不重要了。那什么是重要的？其实那个时候我已经开始拍了香火，只有3万块钱的拍摄，最开始不是那样的，有150万的投资承诺，就我当时以为啊、哦，我可以好好拍一个胶片的故事。对，你也不会再等待了。对，你到这儿了，你非得强求等着那个人来或者怎么样？我从来不做这种事儿，我没等过，我就说可能机缘会过去。那你现在就是这个命，你现在刚好到这儿了，既然没有命请到大明星，那我就好小明星，没有小明星好。朋友就都可以，就是只要是我们在今天这个时间去发生这件事情，我更尊重这个事情，因为我觉得没有人比时间大，没有人比时间更大，而且我觉得就是说在二次世界大战以后，很多的艺术作品都特别的强调人，因为确实带来了巨大的破坏哈，战争都在尊重人道主义的、人文主义的哈，跟人有关的东西哈，跟人性啊什么，它被推到了一个特别特别高的位置，然后我们就开始相信我们很厉害，人类很伟大，然后，我们只要改变了生活中的某些小的性格问题，王子和公主就可以幸福的生活在一起了。我们就完美了，我们就充满力量了，就拥有幸福了。我觉得这个背后都暗藏着一种人类自身的狂妄啊。其实，人有更大的控制不了的东西，或者人能控制的东西是太可笑了。